哎哎哎，你收到老板的 email 说要开会，还附上一个文件连结。你照的只是输入验证码，恭喜！你的账号刚刚被俄罗斯骇客打包带走了，这不是在开玩笑。2025年底，资安公司 Proofpoint 发现，俄罗斯骇客正在大规模使用一种超狡猾的手法，叫做设备代码钓鱼。他们专门锁定政府机关、智库、大学这些单位，而且用的是真正的微软登录页面。来，我们来看看这招有多阴险。第一步，骇客先骇入某个政府单位的信箱，用这个信箱跟你交朋友，说要安排访谈或会议。第二步，传一个连结给你，说这是会议资料，先看一下。第三步，你点进去，画面长得像 OneDrive， 叫你输入一组代码才能看文件。第四步，你乖乖照做，输入代码，砰！你的 Microsoft 365账号，连同所有信件档案，全部变成骇客的了。最恐怖的是什么？那个登录页面是真的微软官网，不是假网站，所以你的防毒软体不会挡，网址看起来也没问题。骇客只是利用微软设计给电视、智慧家电这些没有键盘的设备用的登入方式，反过来骗你。所以要怎么自保？记住这3点：一、任何要你输入验证码的连结，先停下来想一下；二、确认寄件者身份，就算是认识的人，也可能被盗账号；三、公司 IT 可以设定条件式存取政策，直接封锁这种登入方式。记得追踪 ICSDA 资安小教室，让骇客吃土。我们下次见。